西里有一句俗语讲：听客车头金声在，跨步行尾金石堂。当时所听的就是八卦音乐。不过现在这个传统算渐渐消失，所以有一群少年啊，就组成八卦乐团来声援，希望将八卦乐器的好声音重新带入西里街头巷仔尾，演奏给大家欣赏。传统音乐声，原来是西丽镇八卦乐团李祥恒的练习。生活无分大人囡仔，大家拢真专心。连听到有前面都有那种唢呐的声音，传统乐曲。啊，有一次刚好经过那个新社那边，刚好听到有锣鼓、唢呐的声音。我们这边没有，然后想说来学一下，然后也从中找到一些乐趣，然后也蛮有成就感的，所以想说一直深入钻研这样。西里有一句俗语讲：“听客车头金声在，看步行尾轻石堂。”当时所听到的就是八卦音乐。不过即马即个传统煞渐渐的消失，所以有一群少年人就组成即个乐团，用心练习，希望将八卦的声音跟走到西里街头巷尾。啊，咱西里吼地区的八卦吼传统文化吼啊，伫咱。最负盛名伫古早应该用讲吼，咱旗仔头啊有一个客馆叫做锦城斋啊，一个驻地团吼啊，约于民国吼，咱五十年代，五六十年代吼啊，因为咱的社会变迁呐吼啊，渐渐的没落了。我们希望吼我们的师兄弟们吼啊努力之下吼，我们把这个吼北馆传统曲艺能够继续的。推展下去啊，把罗成啊传译这个北馆的话哈啊，能够把我们的北馆文化来做一个复兴。今年开始，李祥恒和婚礼百里庄老大妈会所成立的西丽县社合作开办免费的鼓吹专班，希望来培养更加侪乐手，将传统文化传承落去。啊，然后因缘巧合吼啊，甲吼啊成立一个西丽县社吼啊北馆。乐曲传统安尼吼，啊有这个机会做咱老大妈，在广江西里妈老大妈会教一曲情吹八管安尼吼，啊，这个吼，啊，阮这个吼，每一个拜二吼，拢咧团练，啊，欢迎大家吼来参与，共同共享盛举安尼吼。鼓吹专班的例行时间到八月十二号，伫每礼拜三暗时八点，因拢会伫婚宴百里庄老大妈会会馆开课。有兴趣的民众会当到会馆，也是伫网络来了解。记者丁佩莹采访报道。